但最后还是本田的那顶日线打动了我，我觉得那个日线更好看，就这样子。当时主要是还在吃火刃了，想买一台本田日线。好，回来头盔，我觉得自从我们的摄影小哥开始卷头盔以后，我就发现一个比较严重的问题，就是头盔现在价格真的是起飞。我们2016-2017年的时候，我可以给大家讲一下当时的头盔价格。我当时第一顶的佩德罗萨带刀侍卫，当时是日亚上面买的，现在日亚好像不能买头盔了，然后买的价格我记得是两。还挺贵的，没想到啊，短短过了两年，自从有了正规代理以后，修一跟阿拉伊的价格都飞升。我刚刚查了一下，因为我现在在淘宝上买，你买普通版的版花，就纯色的，大概3200左右，我觉得就很贵了。因为当时刚出来的时候，我记得国内才卖2500，这个版花现在要卖到4200，因为它并不是顶级盔啊，并不是赛盔，要卖到4200。那如果你觉得这个价格已经贵了的话，那我再来跟你讲阿拉伊的，它的 RX7X 的顶级盔现在卖的价格纯色都要4300，然后如果你买顶级盔5000，就你只要正常的版花就要5000左右。我靠，我真的不敢想啊，就是以前3500就够了，现在要5000。如果阿拉伊的价格你觉得还行，那修一更夸张。修一我看了一下，大部分的花色都缺货，然后除了纯色以外，纯色就要卖到4000多。如果是一些你觉得好看的版花，但凡你觉得好看然后又是热门的，比如说 M 头型 L 头型的，6000多6000-7000是很正常的价格。那我这么跟大家讲吧，6000-7000的价格，我玩的那个时候可以买到最贵的，最贵的我记得是 AGV 的小鱼，当时炒起来也是6000多，碳纤维的盔当时也就6000多。小鱼是我们周围第一个我觉得是炒起来的 AGV 的头盔，当时买6000多。你想才过了这么几年， AGV 的顶级盔 Pasta 已经10000多，就是现在头盔的价格。唯一一个我还能觉得值得庆幸的是，我看了一下 HGC 啊，也不是入门盔了，因为我戴过的是 I70 嘛，我还蛮推荐的，我觉得算还可以。那个盔现在我看看淘宝价格还卖1300，那这个盔型倒是一直是这个价格，如果你双十一618能做到1100-1200左右，我觉得这个盔还是没涨价，就证明大家还真的有钱。入门盔型确实没怎么涨。还有一个我觉得比较离谱的是，先给大家看看头盔吧，回归到头盔价格。这个头盔我个人觉得是Neo里面版花比较好看的，然后我们摄影小哥说了是2600块，然后是个基本上全新的盔，据原车主讲只戴了5次左右，生产日期是2020年7月份。那我看了一下成色基本上是非常新的，所以怎么说呢，在现在这个环境下，我看到某鱼上面其实有蛮多的头盔的，这头盔有假货，有假货，但是呢你只要不要太贪便宜啊，基本上2000-3000块还是能买得到真的的。但是你要看一下，首先我建议大家买新盔，不要买那些摔过的盔，有漆面掉色摩擦正常使用痕迹，我觉得一年以内我都能接受，但真的一年以上我就不太建议。如果是摔过的千万不能买，头盔摔过就不能用了。我明确告诉大家，只要是头盔摔过我都不太建议使用，因为你不知道它是什么样的情况摔的，可能内部是有破损的，这个会影响到你的使用安全，我都是不推荐的。其次呢，某鱼上面并不是完全不能买，我觉得买是可以买的，因为有些人通过自己的办法海淘的，或者说他们之前蹭便宜的时候买的，现在卖出来，我都觉得是能接受的，是可以买的。但是你要会甄别会选，需要一点验错的能力，你要自己看一下。倒是我建议啊，一些特殊版花
特殊的版花可以去某鱼上面买，因为不太能作假。一些大众的版花，特别热门的版花，比如说红蚂蚁，比如说之前很流行的AGV 的顶级盔碳纤维的，或者说像修翼的招财猫之类的，我倒不太建议去某鱼上面买，假货挺多的。你一些特别冷门的版花，比如说我的修翼的日线这种盔，因为它卖不了几个，就可能全网卖的可能就两三个人，不太能支撑起卖假货的人的那个兴趣。一些冷门版花你倒可以尝试去某鱼找，有些人肉背回来的，以前我觉得可以买，就是我的购买建议。我觉得现在头盔这个价格，我是建议是可以看看某鱼的，只是不要去买特别老的，带来很多年的，上面都是前任车主的体香，我觉得就不要买了。特别不建议买摔过的，就是我的终身建议。然后如果说你觉得现在头盔太贵了，我非常建议大家可以去买一些亲民点的，比如说 HGSE 的，也不要 HGSE 的那个碳纤维的，可以买一些 X0 这种，用一段时间，等价格合适了，618的时候，618刚过双十一的时候再买。因为这些如果有正规的国内代理的厂家，都会在618的时候有活动，可以考虑。我是辛巴，如果想对头盔了解更多，可以来跟我讲。作为片尾的彩蛋，我来聊一下这个 Neo 吧。 Neo 我们摄影小哥带起来好像没有问题啊，但是卷毛那个 Neo 是有夹头情况的，不止卷毛，有好几个买 Neo 的都有夹头现象，那这个要跟大家讲一下。但 Neo 整个一个盔型，我个人觉得是最近一段时间出的复古里面，我个人是很喜欢的，我觉得非常干净啊。阿赖的头盔的整体的设计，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的，多过修翼，我更加喜欢阿赖一点，就是这样子。当然我现在还是修翼，